我在完成一个几乎不可能的挑战，要赶在台风前把路飞号的油漆刷好，台风后就下水。我们一共要喷8度油漆，每一度都需要6个小时的时间去喷好。喷好之后还要做附图间隔，等待6个小时油漆干透。干了之后还要用4个小时来做清理和遮蔽工程。1度油漆就需要6+6+4，16个小时的工作时间。我的安排是，油漆小队只负责喷油漆，而我和司机助理船长则负责洗船和做遮蔽工程。基本一天24小时，深夜也要干。因为广东这种天气，连续5天的低湿度高温度的天气，基本是很难得的。你看到上件的这种灰色的油漆叫280铝合金专用中途漆，是 PPG 的。之后喷的呢，这个死黄色的呢，这个叫380的船用环氧底漆。之后呢，还要再喷一次灰色的380。之后呢，喷船底的防污漆的中途漆。中途漆呢，就是保证油漆的附着力的，然后再喷第1度黑色的防污漆，再喷第2度自清洁的黑色防污漆，然后再喷船体的高亮度面漆1度，再喷船体的高亮度面漆第2度，然后再做黑色装饰条，贴船名，打平水，做水齿，移船就可以下水了。这几天的时间中，我们每天要喷2次油漆，早上1次7点开始，晚上7点开始。所以像我们做遮蔽和洗船的工作，基本都是在半夜和深夜或者是大中午进行，要不呢就是很困，要不呢就是很热。但没办法呀，想满足自己的虚荣心或者想追求自己的梦想，就得有所付出。